Hello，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给大家看一辆大众速腾。这个车有两个问题啊。第一个问题是这个胎压报警灯一直常亮，但是胎压是正常的。第二个问题啊是这个玻璃升降器异响，升上去的时候不响，放下来的时候特别的响。给大家听一下它的声音啊。听到没有？是不是特别的响？这个应该是玻璃升降器的导轨没有油了，给它拆下来做一下保养。第一步，先把内饰板拆掉。这个银色装饰板要拆掉，里面有一颗螺丝。这个开关下面也有一颗螺丝，这里还有一颗螺丝。现在就拿下来了，非常的简单，拆的时候轻一点就可以了。这边有一颗螺丝，开关也拆下来了，全部都是卡子卡上的。里面也有一颗螺丝。现在门板已经全部拆掉了。这个是玻璃升降器的电机，是博世公司制造的。现在能看到这个玻璃升降器了啊，这里面是玻璃。把玻璃伸到这个孔啊，这个孔就是为了拆卸玻璃用的。这个螺丝是一个反丝的。一边一个啊，都是比较好拆的。这个玻璃要先拿出来啊，才能把玻璃升降器取下来，不然它在里面要挡着。这个里面是玻璃升降器的固定螺丝。这个就是它的玻璃升降器的电机啊，集成了一个模块，实现这个一键升降的功能。这个成本还是蛮高的。升降器架子已经拿下来了，就长这个样子啊，非常的简单。产生异响的原因就主要在这些钢索还有塑料块齿轮，时间长了它比较干，所以说它就有异响，并不是说升降器就一定坏了啊。现在给它把黄油打上了，也给它加了机油在那个管路里面，应该就不会有异响了。大家往上面装的时候啊，顺便看一下这个玻璃胶条，这个地方也是经常容易脏的，里面有很多的杂质，要给它用清洗枪清洗一下，其实就是用自来水，清洗效果又好，还不伤车。千万别用那些所谓的表板蜡之类的东西啊，那玩意儿只有害没有好。只需要把里面的泥巴和脏东西冲出来就行了，不要去打那些所谓的光亮剂啊之类的，或者是润滑剂，没有多大的作用啊。那种就是治标不治本，当时可能效果好，但是跑2天它又不行了。现在给它装好了，试一下啊。已经没有那个异响了。
装好了之后要做这个一键升窗的匹配啊，直接把这个按钮直接调到顶，一直摁着不动，然后再放下去按着不动就可以了。这边这个门也搞好了，后面2个门暂时还没有响，先不管它。朋友们，刚才给大家看了一下这个玻璃升降器的保养过程啊，这玩意儿就是看着简单，但是实际上做着也挺难的，除非你是修理工，而且有可能你们把有一些东西拆坏了之后，没办法重新给它装上去，所以说还是建议你去专业的修理厂搞啊。大部分的玻璃升降，如果说有异响的话，基本上就是里面缺油了，或者是钢索磨损了。大家可以按照这种方法先做一下保养，如果说做了保养还不行，那么再更换配件啊。大家肯定很好奇啊，修这个东西需要花多少钱的工时费啊？可以给大家明说啊，一共200块钱，一边100，大家是不是感觉听着还感觉蛮贵的啊？就说我换一个新的才500-600，你修一下就要200。因为这个没办法，花费的时间比较长。我们就算是换这个玻璃升降器，其实也只能挣200，就看客户怎么想了。他要换的话也可以换，他不换我们就给他修。客户能接受我们就开搞，不可能说2个门花2-3个小时去搞，只收50块钱呀，对不对？那不可能的。但是好在啊，我们这边的客户都比较信任我，基本上车子扔给我就走了，他知道我不会给他乱搞。其实这就是对修理工的最大的一个鼓舞。好，那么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下方留言，我能看到的尽量帮大家回复，好吧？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